选择等你来选择男嘉宾，最终你会选择几号女嘉宾？一号女嘉宾，来，接下来咱看一看一号女嘉宾的照片。这依窗而坐，这读书的感觉，那味道太浓了。而且你发现那个窗户啊，和那个暖气呀、啊，一下就有年代感了。对呀、啊，格子的那个床单哈、啊，我感觉这应该算是一种艺术照。而且这个光线啊，从外面一打进来之后，你感觉哎呀，特别有一种暖洋洋的味道。我发现这个照片当中这位可爱的女孩面带微笑，她本人现在是不是这样呢？掌声有请她上场。你真诚对我，我必真心相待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沈阳的张素敏。好，欢迎您。你好。你好。几号人？个子高，大个儿。来，有请二位站到我身边来啊！一位非常优雅的女士，瘦溜，像咱这胖的长得也不像。一会儿啊，你就要和男嘉宾相处一下了。你看看啊，其实我感觉他走路也好，办事也好都不慢，可能就是稍微说话有那么一点点慢啊、嗯，会介意吗？不会介意的。嗯，好，那慢慢聊着看好不好？接下来咱通过短片看一看女嘉宾生活怎么样子。2037号张女士，58岁，沈阳人，离异，无住房，国企会计退休，女儿已独立。怎么样？我谈的怎么样？我最近也买了葫芦丝，我准备自学呢，还没开始呢。大家好，我是生活平淡的张素敏。我退休以后就在家玩玩手机，学学乐器。对了，我还会唱评剧，也是自学。这么精彩的生活，阿姨还觉得平淡呀？就是觉得身边缺个伴儿，自己一个人孤孤单单的。财务退休的我很愿意学习和接触新鲜的事物，平时在家总愿意研究点乐器什么的。性格乐观豁达的我，这么多年也终于有了一些属于自己的时间，希望找到心胸开阔的人和我一起过阳光的生活。我愿意打开心门迎接阳光的你，爱的选择我来了。挺有气质，年轻漂亮。爱的选择您来了，我就说这么有气质的一位女士肯定有才艺。您看，才艺会弹琴，会吹葫芦丝，是不是？吹拉弹唱，哎，会唱评剧。上学啊，你俩的就行。你这个评剧能给我们来一段吗？来个那个打金枝。打金枝啊，好嘞。在公园，我领了。挺好，只是有点紧张了。是，有点紧张，看出来了。行，你唱吧。好。那个评剧听过吧？听过。我一肯定听。唱你好。非常好哈，我就发现啊，唱评剧最重要是那个甩腔是吧？啊哈，得甩出去哈。就女嘉宾还学到点精髓。女嘉宾你是？个儿高，大美女。咱不用合唱，但是你也来一首回敬一下。那瞅着还挺般配的，挺般配。但是个头啊，性格不赖，都挺般配的。但性格不赖。我站在烈烈风中，很不能，当今面面心红。好，哎呀，唱歌人家就不丢拍儿，人家是不是？唱的说话慢半拍儿，唱歌不丢拍儿啊。下台唱的好。两首歌曲过后，密室有人要跟咱说话了，哪位女嘉宾？啊，唱的太好了啊，嗯，这个你发现嘉宾好像感觉有点紧张似的，嗯嗯，唱的太好了。男嘉宾，我也喜欢唱歌，但我今天嗓子哑了，唱不了。
所以说嘛，唱歌很重要，以后咱说话慢就唱着说，对不对？说话慢，唱歌就不慢了啊。对，好，谢谢我们密室里的女嘉宾啊。关键这男的吧，不会做饭，不会做饭，说话慢，他没语了。